啦啦队的结构属就是啦啦队员他不会有背号，他不会说1号、2号、3号选手，因为啦啦队不是一个英雄主义的运动，每一项都爱做平衡。你敢知影？伫咧国外，咱台湾的竞技啦啦队是世界有名。足侪人伊可能一辈子拢无法度徛伫舞台上，但过你来猫舍，你是上接近你的梦想的所在。一群少年人用因有闲的时间，做伙练习技巧，这就亲像一个大家庭，有温暖，有冤家，嘛有感动。因为青春，所以有梦。每礼拜三暗时10点，青春，咱的梦。